目前在老家经营着一个小的烧烤店。串烤的好吃吗？从没苏州人，人家为什么怎么这么白呢？上树一脚踩空了，从树上摔下来了，树底下有一块尖尖的石头。好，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综艺频道所推出的幸福账单，本节目由复方阿胶浆独家冠名播出。复方阿胶浆气血双补39年品质保障，幸福账单专属副驾由吉利远景家族提供，人生第一步，幸福不止步。赶快有请今天的第一位报账人。山山水水最亮的声音 来！大家好，我叫严雪晨，今年年龄保密。我来自山东济南，现在一家互联网公司任职总裁助理。这总裁助理到底是做什么的？我们就特好奇。大家可能对总裁助理的印象就是一身职业装，然后说话做事雷厉风行，帮我的老板解决一切问题。对，我就是这样的。但是我离帮我老板解决一切问题还有点差距。很谦虚啊。还在他说话那个利落劲儿是不是有点执行力很强的总裁助理？必须得是这样。对，因为我平时的工作就是重要客户的回访，然后重要事件的提醒。然后会议纪要的撰写，年终报告的撰写，他临时交办的事情都是由我来做。这得是应急能力、反应能力，而且还得有文字功底。所以说你的工作压力其实也挺大，是不是？对，是这样。就所以导致我为什么年龄保密呢？就是因为工作的原因啊，导致现在还是个大龄剩女。所以也是希望我的另一半啊，别迷路了，把导航开开，快点的，麻利的，这个意思，找到我这儿来。哎，那咱就现场问，比如说你平时有什么样的爱好？你听不出来吗？这么脆亮的声音。唱歌。对，我平时喜欢唱歌，为什么？因为我大学学的是汉语言文学专业。所以和唱歌有关系吗？我就是发现一个问题啊，哎，就是这个古诗词啊，它能和这个民歌它有那个共通之处。这怎么连在一块儿？你跟我们说说。你比方说杜甫的《望岳》中写道啊，岱宗夫如何，齐鲁青未了。你看看齐鲁大地，我们山东啊，山东人，它有一个代表民歌，什么？倒腾调。哎，好听这个。哎，那个其实倒腾过来不容易。那个很难的。你倒腾一下。能来两句？来两句？来两句。月亮地儿那个出来了。像太阳，哎，这挺有意思的，古诗词和很接地气的民歌连在一起。再咱换个地儿好不好？好，换哪儿？来一个江南的吧。江南，扬州。扬州啊，我想想，烟花三月下扬州。江南小调的感觉。我记得杜牧在《题禅志寺》里边写过啊，就是怎么说？谁知竹溪路，歌吹是扬州。对应的民歌是比较有代表性的，就是叫《拔根芦柴花》。哦，这个好，我喜欢。给大家展示两句。秋呀。清香那个玫瑰，用莲花开。拐转，请换个地儿行不行？好，奔我的婆家走一走。
湖南，湖南。辣妹子，那我记得就是咱们毛泽东主席在《七律·答友人》中，然后有这么两句，我欲因之梦辽阔，芙蓉国里尽朝晖，漂亮，写的是咱们湖南的大美景色啊。那咱这个歌曲呢，就太有代表性，《浏阳河》。浏阳河其实是来自花鼓戏。对，来。浏阳河，弯过了几道弯，几十里水路到湘江，江边。天哪，去了过什么人，领导咱们的解放，呀咿呀咿子摇。好，谢谢。他的发音很准。对，谢谢朱新老师，谢谢。哦，那你今天来是一张什么样的账单呢，总裁助理小姐？因为平时工作很忙，很少有时间陪伴父母，所以我想，给他们赢得一份家庭旅游基金，带爸爸妈妈出去玩。好的，多少钱？7000元的家庭基金。好的，好，来来，舞台交给你，加油。60秒倒计时，准备，3、2。70秒的挑战时间，棒棒的！谢谢大家，谢谢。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多少钱？7000元的家庭旅游基金。7000元的家庭旅游基金。选海信空调为幸福买单，如果你挑战成功的话，将会获得海信舒适便民空调提供的幸福基金；如果失败了，也会获得海信舒适便民空调提供的幸福大礼包。棒棒的，来吧！步入挑战区，加油！雪辰将要接受挑战了，特别期待他的闯关，用这种特别凌厉的风格，加油！3、2、1，挑战开始。好的。哎，这一下我觉得挺棒的啊，看起来也是个练家子，拿出女强人的劲头来。这次游戏第一关是最难的，只要你走过第一关，后边就是非常平坦的坦途，加油姐妹们，给她加油好不好，加油。好嘞，漂亮，来吧，第二关。是的，卡住。慢慢的，他开始进入到我们的这个游戏的节奏中来，也开始找到了通关的节奏，也许就是能够让他完成这张账单的最终的决胜的关键点。来吧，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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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知道他能不能创造我们这个游戏的一个奇迹呢？快上来，快上来，快上来！加油！如果你要是想要成功的话，就中间不能有任何停顿了，每走一步都是你最大的成功。加油！5、4、3、2、1，时间到。
啊，非常非常遗憾，由于在第一关做了太长时间的心理建设，把时间都浪费在那儿，所以遗憾的宣布，时间已到，账单取消。各位，接下来账单分享时刻，7000元的账单，拿出您的手机参与我们的摇一摇活动，可能就属于电视机前的您了。还在等什么呢？赶紧一起摇起来吧！谢过账单，欢迎下一位报账人。家道他盼富裕，国运他盼长生，老百姓咱盼的是祥和万事兴。为了咱老百姓谋幸福，好好青史千秋，那个万代刘备名。来，欢迎你。主持人好，大家好，我叫王安正，今年30岁，来自黑龙江省牡丹江市公安局，是一名公安宣传民警，在单位主要承担着对外宣传和公安节目主持人的工作。哦，你大学是学这个专业的吗？我毕业于黑龙江大学播音主持专业。你看看，人家科班出身，同行。你当过兵吗？对，我当过兵，大二的时候就去当了兵，当了2年义务兵。为什么大二没有毕业就去当兵呢？这得说到10年前了。2009年是咱们国庆60周年大阅兵嘛，国家鼓励大学生进军营，那个时候我就背着父母就报了名了，发了军装之后，我才给我的父母说我要走了，妈妈连夜坐火车来到哈尔滨送我上火车，哎呦喂，你这个当儿子的也不让爸妈省心啊，但走的是正道，对呀，对，当兵嘛，对不对？2年的时间是又回到了校园，还是就开始工作了呢？2011年底义务兵服役期满了，然后我就选择了回到黑大继续读书。读播音主持吗？继续是，对，还是播音主持。然后这个大学毕业的时候，因为当兵的经历嘛，我对于制服有一种就特别的情感在里面。我在想以后工作还是要有一个选择制服的这个行业。所以毕业的时候参加黑龙江省公务员考试，我是以面试成绩全省第一的成绩考到了牡丹江市公安局。哎呦，真厉害。就是军人的气质和这个专业的技能，真的是为你加了很大的成就了现在的你。你看，哎，而且他的唱歌比一般的主持人都要好，对，那是当然了。其实，朱军老师来到今天这个节目呢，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想法。哦，你说，就是想我作为宣传民警嘛，就是想告诉大家一些我们防范电信网络诈骗的一些方法。哎，其实我刚才就是想知道这些。这也太重要了，这个真的。那今天呢，我想告诉大家几个防范的方法。您说。首先呢，我想希望朱星老师配合我一下。哎呦，我是被骗子还是干？骗子还是被骗的人？我是骗子。你是骗子？我是骗子啊。那我是。他就是容易上当受骗老太太。我是高知啊，我那么容易受骗吗？你骗我一试试。不太行，脑子不太灵光，你知道吗？咱们就模拟一个情景通话啊，可以吗？来来来。你好，是朱旭女士吗？啊，你好。这里是幸运摇一摇抽奖活动的工作人员，啊，恭喜你啊！在这次活动当中获得一台电冰箱。啊，真的吗？哎呦，我没有参加过呀。你忘了春节的时候摇一摇摇红包的时候，您参与了这项活动。我摇过吗？您可能忘记了。我想说的是什么呢？这一次您获奖，我们所有的费用都不需要您来承担，包括邮寄的费用。那就好。哎，现在您看，您应该收到一条手机短信。我们在不中断通话的前提下呢，您点开一下这个短信。好。有一个链接啊，它只需要您填写一下收货地址就可以了，其他就不用您付任何费用。收货地址就是对您收货的地址，我填一个马跃的住址，他就骗不着我了啊！填个马跃的住址，好，点击提交按钮就可以了。好的，好的，好，祝您生活愉快，您的奖品不日即到。啊，好，谢谢你啊！哎，这也没有被骗的内容啊！你除了骗出一个马跃的地址，马跃的地址给你了而已、而且我给他的也是假地址。其实不在于说你是谁的地址啊，我跟朱静老师通话的时候呢，实际上我给你发的短信是植入一个木马病毒，他点击了，对，发给我的东西是木马，不管你填什么内容，只要你点了提交，这一刹那，
你绑定这个手机的所有银行卡，钱瞬间就被骗得花光。我微信里有钱呢。不止微信，绑定所有银行卡。哎，我问一下，那信用卡也会吗？信用卡是我接下来要说的啊。我们有小额免密支付这个功能，有，对不对？我们很多人都开通了，对。但是我提示大家，尽量打客服电话取消这个免密支付的功能。因为有些不法商家在向你出示扫码的时候，它不是这个付款码，实际上是收款码。那么当你一不小心扫到这个收款码的时候，你在收不到短信情况下，你的钱就2000被划走，一笔。对了，我这么可怕？对了，赶快取消那个，赶快取消，赶快关停免密支付功能。哇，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是要提醒大家的，您说，现在很多人都经历过这个。微信转账，对，和我们的手机银行转账，对呀，建议大家啊，把它设置成2小时后到账，不是及时到账。对，你一旦不选择的话，他们认为实时到账。嗯，但是2小时后到账，怎么说呢？如果一旦发现被骗，哎，你报警了，嗯，我们公安机关有足够的时间来进行一个远程的止损。啊，止付功能，哎，把你就是被骗走的钱再打回你的账户上，这个就跟 ATM 机24小时到账是一个道理哈。你说的我真的就觉得害怕呀，对不对？因为所有的支付都是手机、网上，对，哇，这万一被骗了，这个还好没什么钱让别人骗，真的是。有几点提示，就是凡是你接电话说是公检法，办案。要你将钱转到所谓的安全账户的，嗯，一律挂断，马上挂断，马上挂断。那能报案吗？可以啊，你把这个电话号码提供给110，我们就会锁定住这个号码的这个信号源，进而进行这个追击嘛，拦截。哎呀呀呀呀呀！就是我们有一个这个群众啊，他被骗了16万，他及时报警了，对。然后他报警之后呢，我们公安机关及时的这种止损，什么意思？骗子后来行骗的所有的这个群众的钱。都不会打进这个账户里了啊！把它封掉。对了，我们做一道安全的屏障，但实际上你这一个报警电话，实际上挽救很多个家庭。哎，还真是有必要，哪怕自己被骗了，也别不要让别人被骗。我不知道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听了民警说的这些真实发生的案例会怎么想？其实我后脊梁真的就发冷，太可怕了。因为你真的不小心，你所有的账户里的钱，你的辛苦的这个汗水，全部会付之东流。这个是血汗钱，这都是实实在在多少案例每天发生的一个状况。所以今天您来到我们的舞台上，跟大家说说。对了，一定要告诉大家。特别好，谢谢您给大家提了这个醒，不知道又能给大家挽回多少损失呢？这个谢谢。哼，您的账单是啥？我的账单是4700元的公安主持礼服。对，好，礼服很重要。来，舞台交给你。谢谢。60秒倒计时，准备3、2。星星跟着月亮走，梅花跟着太阳走，我们跟着新时代幸福美好一起走，彩虹跟着风雨走，白云跟着蓝天走，人心跟着共产党，地老天荒一起走，响应着枪声，我们跟着那新时代，幸福中国一起走。挺棒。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4700元的公安主持礼服。主持礼服4700元。加油，请进入挑战区。加油，来3、2、1，挑战开始。150秒的时间，大家应该说对于安正充满了期待。哎，八八八八中。
住！没办法，脚下一滑，账单只能遗憾取消了。各位，接下来账单分享时刻，4700元的账单，拿出您的手机参与我们的摇摇活动，可能就属于电视机前的您了。还在等什么呢？赶紧一起摇起来吧！幸福账单，欢迎下一位报账人，宝贝好，你好，来做个自我介绍，宝宝你是谁？大家好，我叫于佳慧，今年6岁，我来自江苏苏州，大家可以叫我宝宝哦。宝宝，宝宝，你知道吗？咱俩是小老乡，你是苏州人吗？对啊，同为苏州人，人家为什么怎么这么白呢？我是苏州人，但我生在这儿，长在这儿，咋地？水土的原因。啊，好孩子，我听说今天那服装你还有特别的设计，是不是？对，这是我自己给自己设计的衣服。你自己给自己设计的吗？对。你几岁？6岁是吧？就可以自己设计衣服了。我怎么这么不信呢？我也不信。你有设计稿吗？有，爸爸拿过来。我请我爸爸拿过来。好的。爸，来。你好。大家好，我是佳慧的爸爸，我叫王武。来吧，看看孩子的。哇，就是这个裙子。对。哇，这个就是这个。我可以再看看别的吗？可以，下一张是这个草莓小衣服。对，这是头箍。哦，头箍也是小草莓，是不是？哇，小兔子。这个是亲子装。哦，亲子装。对。天哪，亲子装就是你的。这个是爸爸妈妈的。对，是爸爸穿的。对。然后这个是发箍，发箍也是发箍，全套的，哇，天哪！细节，6岁的小妹妹能画成这个样子，志明姐姐，你觉得我这个好看吗？我真觉得很好看，我可以给你做一个。哇，宝宝太棒了！来来来，我们看一眼。哇，他能用这种很特殊的颜色，不是那种大红、大绿、大黄，说明他这个审美呀，首先要先把这个。三角变成倒三角，哇！你看咱们的小设计师还是立体剪裁，这样捏，要把它捏成花，嗯，就这样，就这样，要用皮筋把它给扎起来。哎呦，就可以到这了。立马这服装画龙点睛了，你看到没有？这是国际时装周的范儿，是不是？北京国际时装周，对，没错。哎，这是什么东西？这是粽子包，你看这个可好玩。零钱可以做很多零钱。小兔子的样子，弄成这样。哎呦，拉完之后就成袋子了。就变成一条条了。哇，你这怎么设计的，宝贝儿？然后还可以把它给关起来，拉着拉着就变成一个粽子包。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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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嗯，你看。好巧啊，孩子，这个是送给你的。哇，你怎么这么棒？你说老乡见老乡啊，见面就送钱包。哎呀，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半成品。哦，你这还带着真钱包呢。要证明是他做的。对。哇，这个是真做。嗯，宝宝你自己怎么会用针了呀？对。你才6岁啊，太了不起了。就说不光是这个东西他设计好，他是要自己动手亲自去做好的。对。这个是什么？这都是你自己做的吗？对。你看这个，这也是这个是袜子娃娃，袜子娃娃，这是袜子吗？这是袜子，毛毛的袜子，特别舒服。这个丝带也是我自己选的。啊，这个不是爸爸穿过的吧？这个袜子，爸爸没穿过。我喜欢抱着他睡觉，因为这是我自己缝的，我觉得这是世界上最好看的。当然啦。宝贝儿，你怎么带缝纫机来了呢？我会用啊。你都会用缝纫机了？对啊。宝贝儿，你是要把它完成吗？对，先要把它给翻过来。哦，必须把它翻过来才能够。对不起，刚才我把你这个翻过去了。没关系。我小时候也玩过我妈的缝纫机，但是我们小时候那是脚踩，脚踩的那个。咯楞咯楞，我一直觉得那个特别好玩呢。对，这边已经弄好线了。好的，这样。小心小心手啊，宝贝儿啊。手啊，宝贝儿。然后再把这个压脚给压。对，当然要放下。哎，你看看多专业。针给。放下来，嗯，小心手，小心手啊！就这样拉开。哎呦，这孩子，真的，他不是说临时准备一下，一看他那个不是玩一玩的花架子，人家真会，太厉害了！从小就古灵精怪，就喜欢这针线活啊，天天在家一坐就一整天。嗯，宝贝儿，以后你要做啥呀？你做个服装设计师吗？喜欢是吗？是的，一定要找到自己喜欢的事儿啊，那是最幸福的。好孩子，你穿着自己设计的衣服，还给我们带来了小钱包，这是你自己做的。你带一张什么账单来了呢？我带的是制作手工的道具。缝纫机多少钱呢？缝纫机1900元，给自己做手工用的。
是吧？对，明白了。那孩子，我现在把舞台交给你，看看你有什么本事，好不好？好吧，加油了啊！来，加油！谢谢你的小钱包。六十秒倒计时，准备三、二。160秒的挑战时间，尤其配上你这身衣服就更棒了。那接下来是爸爸前去挑战，对不对？对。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吧。1900元。1900元给孩子买的缝纫机。请步入挑战区。来，加油！爸爸将要接受挑战了，一起为他加油！来，三、二、一，挑战开始。来。哎，吃到，哎呦，漂亮，第二关。勺子、叉子、打蛋器还有铲子啊，是他闯过厨房用具关，还是被厨房用具打到锅中？一起来期待一下啊！来，哎呦哎呦，哎呀，他很聪明，每一次上去的时候都会把住我们的这个。辣椒还有番茄的这梗儿，来第三关。哎，没问题。这鱼爸爸一看平时啊也总健身啊，身材保持得不错。好的，这个我们老说啊，武松三碗不过岗啊，我们这儿有四碗。能不能让他来完我们这四碗，直接闯过第三关来？是不是现在？就是现在，没错。好，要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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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脚下要更灵活。是的，没问题。最后一个障碍，好，没问题，跨一个，跨第二个，直接跳上去，漂亮，一下确认你。来，承认自己的账单是什么？1900元的缝纫机一台。1900元的缝纫机一台，为咱们家宝宝准备的，对不对？对。那在这里高兴的通知你，你的账单成功确认。来吧，一块喊出节目的口号。幸福账单为你买单，幸福账单，欢迎下一组报账人。你们好，二位好，欢迎你们，欢迎你们，可喜庆了，来认识一下。好，大家好，我们是初心组合，我是初心组合的史佳琪，我来自山西阳泉，以前呢原来是一名煤矿工人，现在是一名业余的婚礼主持人。大家好，我呢是初心组合，我的名字叫陈爽，我是山西吕梁人，我原来是一名卖馄饨的，我现在是一名业余歌手，我们俩呢是初心组合，我们是两口子。好，真好。为什么起名叫初心组合？因为我们相爱，确实一起走过来不容易，而且经过了生死的考验。然后呢？怎么又生死考验了呢？在2009年的时候，就是我们俩一块开车往回家走的时候啊，有一个车啊，它
已经坏到路边上了，而且没有任何警示标志。当时我开着车，我一直往前走，前面来了一位大车，然后一直晃着我，就没看见前面有一辆车，我直接就撞上去了。哎呀，撞到车，大车下头去了是吗？对对对，是，就跟他追尾一样。我知道。当时就是他那个，他坐的那边副驾驶就已经压扁了。肯定的呀。我睁开眼睛。我就拍我老婆说：“老婆，醒醒，你别吓我。”你的时速是多少？当时撞上去的？我时速不快，应该也就是个60多吧。那也不得了。哟，那很快。对呀，那个车停在路边，然后我们这60迈冲上去也很厉害了。对呀。当时那个车门开不了，那已经变了形了。然后我把他拽出来，就在路边上堵车了，深更半夜，12点多，谁都不敢停。一个好心人，所有的车都不停，因为是半夜。就那一辆车停下了，是个好心人。然后我把他抱上车，抱上车之后，他还给人家车里边吐了一路的血。那是内伤，你这个内出血。对，内出血那种。后来送到医院了。送到医院之后，那个护士，就说了，你要是再过10分钟的话，你这基本上血就抽没了。失血过多了。对，失血过多流干了。抽完之后配了血之后就，第二天人家医生说我们这儿做不了这个手术，啊，这大手术必须得在太原，而且是赶紧的做。所以说后来就当天晚上就去了太原，就去我们省城当地的，然后去了之后就医生说要做那个开颅手术嘛。对。从北京的专家给我带了一个钛金片，要把那个骨头补上，然后就做了开颅手术。到现在这个钛金片还在这里边了。啊，他是终生的相伴。到现在我这边也不能动，这边也是面瘫，对，就一半右边脸是动不了的。我唱开歌的时候，这边可以眉飞色舞，这边就更加显得那么不能动。所以你刚才唱歌的时候，一定要站在他这边，然后我要把头发这样刻意的要遮住一点，我就经常就是这样，觉得能盖住一点。我特别想知道你是怎么走出来的，一开始你会不会看到自己的样子会自己都吓到？在医院的时候我还好，我觉得在医院我还会恢复，我还能出去，肯定就没事了。但是出了院，在我住了40多天医院之后，我的脸感觉还是不能动，我照镜子了，我就怎么这边能动，这边就动不了。然后我就给我的主治医生打电话，他说是的，你这边动不了了，因为这个神经已经隔断了。哎呀，以后你就不能动。我说这以后我就是这样了吗？他说是的，感觉就是天都塌下来，万念俱灰。然后我就在那儿嚎啕大哭，好长一段时间我走不出这个阴影来。我就觉得怎么变成这样，我怎么出去唱歌，我那么爱好唱歌。对不起，我问一句，你会不会当时会怨他，因为是他开的车？我真的有。我知道尽管他也不是那么愿意，他也不是故意的，他不是故意要发生这个事情，但我就怨恨。哎，我说我跟他你好日子也没有怎么过，结果我又变成这个样子，看看都是你不小心把我变成这样子，我特别特别的怨恨他那段时间。啊，我有的时候我说你看你怎么把我变成这个样子，都怪你。那他什么反应？他就默默地看着我，他脾气特别好嘛。他也不顶嘴。不顶嘴，他脾气比较好。因为我觉得他骂我几句，我感觉心里边更加稍微舒服一些，稍微舒服一点。他不骂我，我感觉负罪感比较大一点。那他就不骂他。后来太狠了你。对，后来就是我也不敢出门，买个东西我也不敢上街，更别说是唱歌了。头发那会儿也都剃光了。哦，对。啊，然后他给我开颅嘛。对，开颅手术。然后他就告我，老婆你不能这样，你要走出这个，走出去啊。所以他就鼓励我戴上个假发出去也唱歌，也教我主持，和他一块做婚礼主持。慢慢，我那会儿挺胖，在医院养的，然后也瘦点了，减了点肥，然后把头发也慢慢戴那个假发也留起来了，慢慢也长长头发了。慢慢我这个自信心也找到许多了，最起码我能头发。长长，我上足一点儿，哎，再瘦一点儿，再化化妆，也能上台了，很好啊，对呀，很美，很好，真的吗？真的，谢谢老师们，谢谢。而且他这种就是舒缓你内心压力的状态，是的，他的就脾气也好，然后鼓励我。但我觉得他现在说这个事儿是已经非常坦然，已经坦然了，非常坦然去面对这个事情，已经坦然了。再找正规的医院、正规的大夫好好咨询一下，修复一下。哎，您的账单是跟这有关吗？对，是的。啥呀？真是。就是他的眼部修复。啊，你这问到点儿了。手术啊，多少钱？1万块钱。就先贴个10000是10000哈。对，是了。你要不特别说，基本上啊。哎，真的看不到，几乎都看不到。挺好，修复，今天修复都闯光啊，修复，加油，你做什么决定，你老公都会支持，真的，没问题。是的，来，好吧，加油，时间交给你。60秒倒计时，准备3、2。
点承诺。你我之间熟悉的感动，爱就要苏醒。潮落始终不悔，真爱的相约，几番苦痛的纠缠，多少黑夜挣扎，紧握双手，让我和你再也不离分。170万的挑战时间，加油！谢谢谢谢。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账单金额是10000元的眼部修复手术。好，全海信空调为幸福买单。如果你们挑战成功的话，将会获得海信舒适便民空调提供的幸福基金；如果失败了，也会获得由海信舒适便民空调提供的幸福大礼包。加油！加油了！加油了！来，好的，初心组合，时间是170秒钟。来，听我的口令，3、2、1，开始！加油了！新组合当然要派出老公来参加闯关了啊！对，你是家里的主心骨，这闯关也是关于妻子的一张账单。呀呀呀呀！好，非常遗憾的宣布，初心组合的账单取消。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账单分享已经开始了，赶快拿起手机摇一摇，就可以分享初心组合的10000元的账单金额。幸福账单专属座驾由吉利远景家族提供，人生第一步，幸福不止步。幸福账单为你买单。本节目由复方阿胶浆独家冠名播出，复方阿胶浆气血双补39年品质保障，让我们欢迎下一位报账人。二位好，哎，你们好，三位老师好，电视机前及我们现场的各位美女小姐姐，大家好。Hello， 各位老师好，各位美女姐姐好，我是来自一名成都的自媒体人，我叫冯毛。对，然后我呢就是来自四川成都啊，一个自媒体的幕后工作者，平时也是做这个幕后的导演还有策划的工作。我的名字叫做辜翰宁。平时做什么样的短视频？做的就是因为我还是个学生嘛，就看的是一些男女同学之间的感情啊，然后他们一些生活中的细节，然后我们拍一些日常的段子。因为女生也不知道男生的想法，然后男生呢也不知道女生的一些小心思，我们就通过这个策划，然后出来由我们这个颜值担当。冯毛同学，然后拍摄出来，告诉大家应该怎么样和谐友好的相处。那就这样，我们现场拍一段短视频。那冯毛同学觉得来吧，好吧，来吧，开始吧，好吧，开始。你回来了？对啊，我回来了呀。你回来了？你回来了吗？哼，那你为什么没有做饭呢？这么晚了，我想你肯定把饭都吃了呀。吃了？那我没有吃呢。你没吃，你来点外卖吗？我这有优惠券。点外卖，那为什么你不能帮我点？哎，我这玩游戏呢，你没看见吗？哼，玩游戏哈，哼，游戏有那么重要吗？我在这玩一会儿嘛。玩一会儿，那你玩吧。我错了，对不起。哦，你错了呀？错了。那你真的错了吗？我真的错了。当真错了吗？当真错了。那你跟我讲，你错在哪里了？我，不管这个，宝贝。给你新买的洗面奶。这有什么呀？洗面奶，这什么味的洗面奶啊？木瓜味的。走开了，木瓜味，明知道人家不喜欢吃木瓜，你还买木瓜味。这娃娃子，他连木瓜跟哈密瓜都分不清楚。我都还记得他最喜欢吃的是黄瓜，他居然还接到他前女友不吃南瓜。这个瓜娃子真的该过不下去了，太不想过了，分手。我不想理你了。
咋又这样嘛？什么叫又这样？你闹够了没有？什么叫闹够了没有？以前你会帮人家做饭，以前你还会做那个咖喱鸡块，我最喜欢吃。你还会把那个土豆切成小桃心的形状，你还会把我的快递全部一个一个整整齐齐的放在梳妆台。现在你饭也不做了，快递撕了这么多东西，你就是不爱我了。我被大主厨包围了，我要跟你分手。行，你说的都对，我错了，行不行？我错了，不行，我就要跟你分手。那分手就分手，那分手就分手。拜拜就拜拜，下一个客官。其实刚才这段表演当中，我们一共设置了五个雷点啊，五个雷点。对，所以千万不要踩雷。来，方方同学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雷点。第一个就是你至于吗？你至于吗？你至于吗？对，你至于吗？男生可能觉得说，哎，这个东西没有那么严重，但其实，在女生已经埋下了一个阴影，所以这句话千万不能说。第二个雷点。我错了还不行吗？啊，你错了就你错了，为什么我错了还不行？对，那就是一个反义疑问。女生会说，那你错了，你直接改不就好吗？认错就得诚恳一点，为什么要画蛇添足？对，但是你就不能再问了，你错在哪儿了？是。第三个雷点，你怎么又这样？你咋又这样嘛？一个又字，对吧？就好像女生一直那么蛮横，那么一直胡搅难缠，所以说这样一说的话，女生的心理压力会越来越大。第四个呢？闹够了没有？你闹够了没有？明明看似好像要把这个给划过去，好像要想掩盖住这个，实际上女生只会建立起一个导火索，这样的话也让女生有足够的这个时间让她保持这个发怒的心情。是的。最后一个雷点。最后一个是，行，你说的都对，都是我的错，好不好？行，你说的都对，我错了，行不行？我错了。看似他是男生去认的错，但实际上他是把错全部都推给女生，这个时候就直接点燃了这个导火索，女生直接就愤怒。其实我觉得男生在任何时候都不应该跟女生发火，这个是特别重要的，特别是不能动手。对，虽然你轻轻推了一下，是不是小姐姐们？对吗？你们同意吗？那所以哈，我们这个样子，虽然时间不多了哈，我们抓紧时间哈，然后我们把这个一句话去把它化解掉，看我们刚才这个场景怎么样就能化解，好不好？来，就跟刚才一样。你回来了？对啊，我回来了。为什么没有做饭呀？我想你这么回来，肯定在外面吃了呀。吃了？那我没有吃呢。你没吃，你快点外卖啊！我这有优惠券呢。优惠券为什么你不给我点？我这玩游戏你没看见？玩游戏啊，好玩吗？哼，游戏就那么重要吗？哎呀，游戏固然重要，但没你在我心里重要。真的吗？真的呢。真的那么重要啊？特别重要。那冯毛，我听说你发工资了耶。嗯，发工资了。那你给我买一个包好不好？买包干嘛呀？小姐姐都知道啊，因为这个包治百病啊。你生病了吗？什么叫生病了呀？那是这样吧，我给你买块砖。买砖？买砖干嘛？因为砖治各种疑难杂症。我觉得挺好的，而且你们俩是一个很好的搭档。对，我觉得挺棒的，真挺棒的。节奏感很好。谢谢。告诉我你们的账单是啥？价值5000块钱的一个摄影设备，能够拍出更好的画质跟优质的这个内容的产品。我们期待着。好的，来，加油，舞台交给你们。来，60秒倒计时，准备3、2。分别总是在9月，回忆是4年的愁。深秋嫩绿的垂柳，亲吻着我额头。在那座阴雨的小城里，我从未忘记你。成都带不走的只有你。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呜哦呜哦，直到所有的灯都熄灭了也不停留。你会挽着我的衣袖，我会把手揣进裤兜，走到玉林路的尽头，坐在小酒馆的门口。挺不错的，小姐姐们很信任你，给你们留了150秒的时间，相信你一定会过得去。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我们的账单金额是5000块钱的摄影设备一套，摄影设备5000元。来吧，不如挑战一下呀。加油了啊！听我的口令，3、2、1。
开始。你的时间是150秒钟。哎呀哎呦，连滚带爬的。好了，稳扎稳打，要小心。好，躲开叉子。好，现在那个大青椒，跳到大青椒之上。好嘞，第二个没有问题了。第三关，哎呦，没问题，可以凉快一下。你可以直接跳到汤碗里边去。对了，好，再爬上来。加油！五货，还有最后一只碗，来吧，没有问题。好的，转到这个时候要跳了，第四关。来，冯某，给搭档加油。对了，躲开！哎哎！哎呀，太可惜了！遗憾的宣布，账单取消了。好了，观众朋友们，账单分享已经开始了啊！赶快拿起手机摇一摇，就可以分享郭汉林、冯毛的5000元的账单金额。马上开始，谢过账单，欢迎下一位报账人。人生路，美梦似流长，流里风霜，风霜透面角。红尘里，美梦有几多方向？走痴痴无魂，终生爱。谁呀梦梦，你好，欢迎你。你好，认识一下，你是？大家好，我叫杜乐，来自山东泰安，今年23岁，现在是一名挖掘机司机。你唱歌也唱得也挺好。我是从小就特别喜欢唱歌，对。然后，其实我现在做的这个工作也不是我之前小时候那个非常就是梦想的工作。我小时候是想做一个军人。哎，你还别说，你要穿上军装可帅了，有军人的气质。但是后来呢，就因为家里的一些变故，然后就现在选择了这样的一个行业。什么变故？方便说吗？是2007年的时候，我爸爸是因为一场交通事故，基本上把家里的积蓄全部都是为了这场事故赔给受害者。然后从那以后，就我的生活就完全不一样了。以前的时候，我走到哪儿，我在学校，那些朋友们就一直跟着我，因为买的吃的啊、喝的，我都不让他们掏钱。就你这属于请客的那个。对，我请客。然后到了后来，我再回去上学的时候，发现好多人就不跟你玩了，就孤立你了。觉得他家里出事儿了。对，也是觉得可能有交通事故啊，他爸爸不是什么好人啊之类的这些话。哦，风言风语。对，然后呢就。生活就变了很多，然后我那个时候我爸爸妈妈呢也是，带着我有一个亲哥哥，带着我哥就去了北京打工，我就一个人在老家。然后到了来年再放假的时候，我就去了来到北京，就是找我爸妈。那个时候是我爸妈他们在北京有个市场，然后晚上我爸就去给别人卸面粉，他们大概6个人，就是这一晚上不知道要卸多少车。一晚上200块，然后2个馒头，一包榨菜，就这样一晚上就过去了。我爸就为了挣这200块钱，当时我就觉得，因为以前我觉得钱我没有概念，我觉得喜欢东西就买。但是我看到我爸这样去赚钱的时候，我才知道原来赚钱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件事情。我们当时住的那个房子，就跟现在的地下车库那么大，我们一家四口就睡那一张床。这是你来到北京看到的爸爸妈妈实际带着哥哥打工的状况。我念完书念完初中以后，我中考成绩是512分，
我考上我们县的那个实验高中。嗯嗯嗯。但是我爸妈那个时候他们已经辗转，已经到了济南，他们就特别不放心我，就觉得已经离开我很久了，然后就各种找关系呀、托人啊，把我带到了他们身边。我在济南的一个高中借读，然后到了济南的高中以后吧，就是同学们都说普通话，然后你是一口山东话吗？对，我一口山东话，其实能听懂，但是他们就说听不懂。那段时间我就特别自卑，对，他自信，包括我回到家里，我也不想去见任何人，包括我爸妈，我都不想见。然后慢慢的这种感觉越来越深之后，我就不想再念书了。我就跟我爸说，我说爸，我不想念了，我说我想去学一个音乐专业，我想为了我自己的这个爱好去学，可能那样我能学进去。嗯，我爸不同意，他就觉得这样是不走正路。然后那天晚上我跟我爸差不多吵起来，然后他把我们老家的那种大概那么高的一个那个木椅，后面有靠背的那种，在我身上砸烂，砸得他手里就握着一根腿儿。然后我也没哭，我也没说话，我就回房间睡觉。结果呢，我没想到就是晚上11点多，我爸就回动手了。对，到我房间，什么也没说，就掀开我被子进去，搂着我，就一直哭。他一直在你身边哭、啊。对，抱着我哭嘛，他就心疼我嘛。哭完以后，第二天他该去工地了，他就走了。他跟我说，起来吃点饭再睡觉，就没有再特别强烈的反对我不念书这件事情。结果到了后来，我不念了。因为我年龄不够，我不能去找工作。对。然后我爸就突然在工地上干活的时候，就是腰间盘突出，就躺下了，没法下床了，躺了一个月。我妈就跟我说，就是我爸就唯一一个能赚钱养家的人，现在也躺在这儿，我们怎么办？然后我就跟我妈说，我说不行，我得出去打工。我妈就说你年龄不够。我说没事。那时候你才16吧？对，然后其实是不可以的哈。对，其实不可以的。对，我也是，也生气啊。那个时候一个男孩，我那时候也正值叛逆期，我跟我妈跪地下磕了一个头，我就走了，就出门坐公交车，我也不管去哪儿，我就走，反正我就想走。我坐了大概5站，我妈给我发了一条短信，她说儿子，你回来带点钱吧。我当时在车上看见这个短信，我就受不了了，我就下车，就往家跑。回家以后，我妈说，就是笑着跟我说，她说：“你看，我就说我这招管用吧。”然后就把我诓回来了。其实她不是想诓我，我回来，她钱我已经看到，她钱已经准备好了。就是我如果再走，她还是会把钱给我。但是我回去了，他们就想办法把我留下。毕竟还小啊。后来呢？后来呢？后来，中间还有很多事情，我觉得。啊，也谈不上苦，也谈不上累。我觉得通过2007年那件事情，对于我自己来说，就是对这段经历，我觉得是特别好的，让我知道怎么样赚钱是有多不容易，怎么样去作为一个男孩子，怎么样去担当一些事情。因为我见过我爸爸吃苦，我觉得我不可能比他还苦。现在生活怎么样啊？现在好多了。现在我爸从一个工人变成一个包工头了，然后我哥哥也结婚了，也生孩子了。然后现在就是各方面都挺好，对，我有工作，就是有自己稳定的工资，挖掘机司机，对对对。然后你还可以，比如说业余的时间，用自己的爱好去做点事情。对对，我也不用再去，去看别人怎么说。啊，这人生是跌宕起伏，起起落落哈。啊，你今天的账单是什么？我今天账单是电子琴。哦，你还是想要音乐的梦想，对对对，这条路上走一走。对，我们听听你的歌吧。来吧，好，来吧，好不好？加油。来。来，60秒倒计时，准备3、2。徐徐回望，曾昨与彼此的晚雪，红红已是你，赠我的心中烟云，如流着泪。期望可体恤的几量，明山里便你留，也许孤单他问穿。一瞬间提到当西有讲，我是始终在过一方，只好深深把这刻
真面目。来日纵使千千阙歌飘于远方，我留船。来日纵使千千万算乱过今晚月亮，都比不起此宵美丽，岂处不可是我甘恨唱。任你今晚共我唱。160秒的挑战时间，不错不错，请加速奔跑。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多少钱？4500元电子琴。4500元电子琴。那今天要闯关了，加油了，好不好？来，步入挑战区，为他加油！3、2、1，挑战开始。这小杜还穿得倍儿整齐啊，所以我希望你一会儿不要掉到水中啊，否则浪费咱这一身好衣服啊。还是得年轻，23，哎，别，我这刚夸你还没夸完呢啊，别啪啪打我脸啊，呵呵，来，我说还是得年轻啊，身体机能灵敏各方面都是最巅峰的时候，来，漂亮，第三关，时间120秒，非常非常充裕，好嘞，哎呀。好，哎呦，这可能是跟他常年开挖掘机有关系吧，这脚下太有根了，来吧，100秒的时间，只要你稳住一定能够通关，别急啊。好的，哎呦，哎呀，来吧，冲上自己的账单是什么？我的账单是4500元的电子琴费用。好，4500元电子琴，我们为你报了。来，一块喊出节目的口号好吗？来，幸福账单为你买单。幸福账单，欢迎下一位报账人。你好，主持人好，欢迎你。很文气的一个姑娘，我们认识一下。大家好，我叫张佳金，来自辽宁鞍山，今年26岁，目前职业是一名老师。老师教什么的？教什么的呢？是教美术方面的。哇，美术老师。对，美术也分很多种种类，你是负责？对，我是负责常见的一些铅笔在纸上画画，然后丙烯做油画啊，水彩，用墨汁做国画。然后我最近在研究一种水上作画。这样说的话是稍微有点抽象，我们不是很好理解。看一看，我们拿上来展示一下，好不好？水上作画，来。这个水呢，就是普通的我们这种纯净水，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啊。这个我还第一次见到，在水上作画。哇。这个是普通的颜料吗？这是墨的一种。也有点那个水墨的那个晕染的那个感觉。对，我们传统的那个墨就是在水里边，它不就是融进去了吗？对，它是有一定的油性在里边。它扩散得很慢。那你点梅花？对。哇，这个原理有点像沙画。来尝试一下。哇，我吗？对。不，你可小心点。有可能，没关系。你往哪儿点？你得小心点了。画两朵梅花，你别点多了啊。没事。放松一点，稍微高一点，再来一次。它这个就跟中国的水墨山水一样，它不讲究形似，它还是意境哈。对对对对，中国画嘛，就是讲究写意跟意境。哎，你画了一个小猴。俺老孙来也！既然是这样，我就不客气了。哎呀，那树干上长花的，哎呀，就别让它多开一些花，很好，好玩吧？对，你这个能保留吗？不能，暂时拍照片，对，或者录视频。两位小哥哥要不要来试一下这种小山？啊，这是山啊。就是没有画完，您可以试一下。画山是吧？对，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小山。这不山吗？你看，多漂亮！也挺好，也还行哈，还行。我们也可以在下面做一些这种，哎，我觉得真的就有点
有点像那个沙画那个感觉，就在一个台子上。嗯，你看刚才你画完之后迅速就散掉了，对啊，但是他画的时候那个形态还是能留住的。嗯，还是有手法在里边的。对啊，就是像我们前面不是有一个针头嘛，嗯嗯，比如说在水里面，在水的高度或者是画画的就是这种层次，它也是有要求的。哦，在我们的中国绘画当中，水墨这是基础，这是根本，但是我第一次看到在水中用墨作画的感觉，真是水墨画了哈。我们也随着时代的不断进步，我们在尝试着不同的绘画方法，对，绘画方式，绘画材质。嗯，它也具有很好的现在新媒体短视频平台的传播能力。嗯，孩子们也会喜欢。嗯，可喜欢了。嗯，我就喜欢。好的，那你今天带来的账单是什么呢？我今天的账单是3600元，绘画材料费用，然后想研究出更多更有意思的绘画，然后带给大家。也许这是一个初步的尝试，我们会有更好的方法让它能够留存。对，会越来越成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好的，期待。来，加油，来。60秒倒计时，准备，3、2。谢谢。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多少钱？3600元。3600元，各种美术的用品。选海信空调为幸福买单，如果你挑战成功的话，将会获得海信舒适便民空调提供的幸福基金；如果失败了，也会获得海信舒适便民空调提供的幸福大礼包。来吧，请步入挑战区。加油了，闯关要加油了啊！听我的口令，3、2、1，开始。你的时间是170秒钟，比较宽裕，稳扎稳打，不要着急啊。哎呀呀呀！哎呀！非常遗憾的宣布，张家金的账单取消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账单分享已经开始了，赶快拿起手机摇一摇，就可以分享张家金的3600元的账单金额。幸福账单，欢迎下一位报账人。大师兄，幸福账单咱们去，一没有颜值，又没有才艺啊，这才艺展示可怎么办呢？实在不行，让八戒表演一个照镜子吧。我不去。嗨，竟然老猪开涮，我呀，还是歇着吧。我沙师弟，那节目上边都有谁呀？哎呀，那各位报账人都很有才艺呀，还有帅气的主持人马月、公演，还有漂亮的朱迅姐姐呢。哦，沙师弟，那咱俩去可得好好表现呢啊。猴哥，我还是去吧。我有那么多漂亮的小姐姐，再说了，这朱迅姐姐我还没见过呢，你就带上我吧。好。你挺逗的，自己编这个。大家好，我叫方晓东，今天终于见到迅姐了。你好，你是做什么的？我们认识一下。我是一名90后的文艺爱好者，目前在老家经营着一个小的烧烤店。你开烧烤店的？对。那你怎么会这么……这是配音？我这个是爱好。爱好？人说了嘛，文艺爱好者。文艺爱好者。串烤的好吃吗？串那我说的话应该还行吧。还行是吧？反正我口水在这儿呢。就真不用带，真不用带。别没事，大老远带他干。我带的也是我们老家的特色美食啊，
手工的山芋粉丝。哎呀，哎，他说这个眼睛都冒光，可不是吗？山芋粉丝会有这么好吃吗？都没吃过，我真没吃过。我带过来，尝尝吧，带过来，来，赶快尝尝，来来来。有老师们可以尝尝，我们多不好意思，你说，来吧来吧来吧，这个叫山芋粉丝是吧？哎呀，这个山芋粉丝是有什么特殊的讲究？跟我们说着。我们老家这个物产比较丰富，主要盛产这个山芋，山芋呢又叫红薯，用我们当地山地里边产出来的红薯做出来的粉丝，纯手工。我天哪，你这个是红薯做的吗？对对对，就地瓜呗，就地瓜，超爱吃地瓜粉啊。地瓜能做成粉啊？对，我们头场的山芋粉丝，它也是绿色食品，很筋道，很有营养，好吃的粉啊，汤汁的味道全进到粉里面。这个是我们大厨从市场买的老母鸡炖的汤，炖了好几个小时，大补啊！我跟你说啊，就真的好吃的时候是没有话的，真好吃啊！汤头好，关键人家是手工制作。对，这有什么讲究？你跟我说，怎么能这么好吃？这个东西，这个必须得是冬天制作，它得上冻，然后才能做出来这样的粉丝，纯手工。吃完烤串再来碗粉丝，那多美啊！我跟你说，有了这个，我啥烤串都不要。真好吃。那还有吗？还有，还有，还有。还有就是我们老家这种陶厂的粉丝呢，目前也是扶贫政策哦，这精准扶贫。对，我们这个农户们都在政府的带领下，陆续步入小康的生活。那我真得多吃两碗了。就让咱们家乡好的东西走出咱们的大山，对吧？对对对对。来我们这儿带美食的很多，真正让我们仨在台上把一碗吃完的，这算是第一回。来，我们仨给大家展示一下，这是有史以来真的第一次。第一次吃到光吧，你们能不能矜持一点？第一次吃到光吧，你们俩让我情何以堪？吃的光光的，迅姐要给你拿个吸管吗？哎，这个碗要舔是就不太合适了，是吧？真的好吃，真的好吃。而且你说这是精准扶贫当中的项目，我更会觉得吃的是一份这种情谊了。哎，但是刨去其他的因素，它真的就是好吃。对对，谢谢你，谢谢。今天你来到我们现场。给我们带来这样的美味，不起眼呐。对，但是真的就美极了。对，那我必须得回报一下，你的账单是啥？我的账单是给我爷爷奶奶的这个翻修基金，他们的房子特别旧了，老家的房子要翻修了。对，好的，先把舞台交给你好吗？来，加油！60秒倒计时，准备3、2。也会有抱怨，却不曾责任。天亮后属于我的春天，阳光的背面，坚强的语言，温暖着爸妈的思念。脆弱很简单，懦弱不可怜，让青春燃烧出火焰。倔强的孩子奔跑在路上，哭泣着争取着尊严。再小的理想，再小的愿望，再大的梦想，要靠努力去实现。奋斗吧青年，再见吧昨天，把眼泪留在向阳花开的时间。奋斗吧青年，谢谢你明天有太多笑容，值得我们去纪念。140秒的挑战时间，请加速奔跑。好吧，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我的账单金额是8000元的，给爷爷奶奶的老房子翻修基金。老房子要翻修了，8000元。加油，请步入挑战区。好的，140秒钟，加油！听我的口令，3、2、1，开始！加油了，小东！你看看眼前这个是不是特别熟悉？像不像那烤串店里的烤蘑菇？好了，非常遗憾的宣布，方小东的账单取消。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账单分享已经开始了，赶快拿起手机摇一摇，就可以分享方小东的8000元的账单金额。接过账单，欢迎下一位报账人。你好，
来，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王天祥，今年24岁，来自山东青岛，然后现在从事少儿街舞工作，然后我今天带来的是一张4300元的按摩费用的账单，给家人的是吗？不是，那给你啊？对，很年轻啊，怎么现在就需要按摩了？这是有伤？对，然后看一下啊，看在这里，我要修腹肌喽。看我，这是固定腰带呀，这是护腰。护腰。对，因为我小时候7岁的时候发生过一次意外。我小时候特别调皮，然后有一次的时候我就上树嘛，上树一脚踩空了，从树上摔下来了，刚好树底下有一块尖尖的石头，就疼，就在这个左腰上留下了伤。因为我家是农村嘛，那时候爸爸妈也不知道，就带我去村里的一个诊所，他说哎呀没事儿，就抹一点那种外伤药就好了，然后爸爸妈以为就这样，然后从那以后我就经常喊腰疼，然后爸爸妈就会说，你说你小孩哪来的腰啊？对，过去有这个说法，80岁才长腰牙，你小孩哪有腰？对，然后他们就一直这么说，我也就以为可能是也就这样吧，也没当回事儿，然后一直到初二那年上体育课，然后要跳高，然后那一下重重的摔在了垫子上，就疼到起不来，然后医生检查说是腰椎滑脱，就关节与关节之间脱落了。哎呀，就是早就有老伤，对，然后一下子又严重了。那你这个状态不能跳舞啊？不是他不能跳舞，他严重的时候是不能动的。你有过吗？有，就是躺在床上完全不能动的。对，我深有体会，我的腰扭过之后在床上躺了一周，我躺了3天动都不能动，连上厕所都不能自己去。对，然后那个时候医生说我年纪太小了不能手术，就只能靠吃药维持，然后尤其到了下雨天阴天就会特别特别的疼。那你还选择跳舞吗？我特别热爱跳舞，到了大学之后感觉脱离了父母，然后我就可以跳了嘛。然后刚开始我妈给我的生活费也是有限的，没有多余的费用去报那种舞蹈班，前两个月的时候我就对着那种视频练，然后我不太懂这些东西，就只会模仿到他的形，他的精髓模仿不到，有的时候会用错力啊，那个时候腰伤又开始了，就感觉这样不是办法，要不要找一个专业的地方去学习一下？然后我就去了好几家舞蹈室，然后就装作去咨询，其实就在外边蹭课，就偷偷的看了好几节课，然后就感觉这样也不行，脸皮也太厚了吧，别人会这样认为你。然后我就利用周六周天的时间出去兼职，再用兼职赚来的钱去报舞蹈班。大学就是兼职上课跳舞，就这3点一线一直都这样。你为什么那么坚持想去跳舞呢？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热爱的东西，我觉得跳舞就是我的灵魂。首先是热爱。对，你觉得跳起舞来你就有了灵魂。对，我感觉跳舞的时候我是另一个自己，就是我现在从事的工作是我很喜欢的一份工作。你有成就感吗在工作里？因为我现在带小孩子跳舞嘛，就最小的孩子4岁，当你一节课教下来他们学会一个动作甚至两个动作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有成就感，反而从他身上你看到了你小时候没有去学习啊。你可能有这种情节在，就感觉把希望寄托给了他们，我想教出最好的学生。说了这么多，我倒真想看看你跳舞的时候是状态怎么样的，是怎么样的灵魂注入了你。好，来，谢谢，加油。60秒到底是准备3、2。跳的时候腰就不疼了是吧？但是我特别想问一下，你确定你可以去闯关吗？但是护腰没有问题。好的，再次确认一下账单金额吧，多少钱？4300元的按摩费用。4300元的按摩费用，150秒的挑战时间。加油！加油！加油了！希望你像天上小鸟一样翱翔而过，但是注意自己的腰，好吗？来，3、2、1，挑战开始。150秒的时间，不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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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毕竟是这个街舞的狂热的爱好者。
有些时候像他跳的这个 hip hop 这个舞种之中，对于脚下的动作要求非常高啊。哎呀，遗憾的宣布，账单只能取消了。各位，接下来账单分享时刻，4300元的账单，拿出您的手机参与我们的摇一摇活动，可能就属于电视机前的您了。还在等什么呢？赶紧一起摇起来吧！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看完我们的账单故事和游戏，您是不是也想报销您手中的账单，分享属于您自己的故事呢？没错，人人都有账单，人人都有机会，赶快带上您的账单来加入我们，我们在这等着为您买单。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如果你希望获得更多的动态资讯，别忘了可以关注我们央视综艺的官方微博、微信，就可以和我们的现场进行互动了。还是那句话，幸福账单为你买单，下次再见。我主要是这个干啥啥不行，吃啥啥没够。你是甘肃的，那你是骑着骆驼去上学的吗？哎呦，这个好，这个好。哇，长发飘飘的感觉，有点我的头发的意思。你走后心憔悴，白色油桐风中纷